报复的苦行者。人的内心若抱持，他辱骂我，殴打我，打垮我，劫夺我的想法，心中的怨恨无法止息。毗沙是佛陀的表弟，晚年出家为僧，他喜欢假装自己是长老比丘，如果来访的比丘得到他的同意为他服务时，就很高兴，但他却不尊敬真正的长老比丘，也时常与年轻比丘争吵。如果有人说他的行为不如法，他就哭闹生气，非常不满意，并且向佛陀抱怨，佛陀对他的情形了然于心，所以每次都劝他改变自己的行为，同时不要记恨，因为只有不记恨才能消除恨意。佛陀说，毗沙不只是今生才如此顽固，前世的时候也很固执。毗沙的某一前世是顽固的苦行者，名叫提婆喇，由于误会而诅咒一个非常神圣的宗教师，虽然国王劝他向该宗教师恳求宽恕，但他悍然拒绝，国王最后只好以武力迫使他向该宗教师恳请宽恕。南无阿弥陀佛。